再看到花莲县消防局瑞穗分队昨天晚间10点多接获救灾救护指挥中心的报案，闸内发生3楼住宅火警，赶紧出动到场救援。而消防员发现屋主在2楼后侧阳台待救，立即运用了双节梯将人救出，毫发无伤，可以说是不幸中的大幸。在外面喷洒了。现场远景试图用灭火器灭火，但因火势太大，接着到场的消防人员赶紧接手涉水灌救。另一边听闻屋主受困于2楼侧阳台等待救援，情况紧急。消防人员立即运用双节梯将人给救出，所幸屋主全身毫发无伤，可说是不幸中的大幸。人员立即使用水线将火势扑灭并控制，并于2楼后侧阳台发现屋主，立即使用双节梯将患者救出。半夜三更，瑞穗乡这一栋3层楼的住宅突然发生火警意外，警消单位出动瑞穗3名复原车组，共计消防车6辆，警消11人，义消10人，迅速的控制火势，也将受困人员平安救出。消防火调单位也针对了这一起民宅火警起火原因深入调查厘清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